近日由中国船舶集团有限公司旗下第702研究所研制的第三代高耐波性地效翼船再获重大突破。经过30多次海试表明，第三代高耐波性地效翼船多方面技术性能处于国际领先水平，今后将为加快开发利用海洋提供重要的海上高速运载与作业平台。小编此前一期影片中介绍过这种会飞的船，那么相较于前代产品，第三代高耐波性地效翼船都有哪些新的创新突破呢？大家好，欢迎来到星球热点，国家大事从不缺席，舆论场中抽丝剥茧，聚焦独家中国资讯，点赞加关注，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地效翼船又称海上飞船，是一种兼具海上航行和腾空掠波飞行功能的新型水上交通工具。它利用地面效应实行减阻增升，航速为常规船舶的20倍左右，是目前世界上最快的船型，具有独特的性能优势，能在水面机动驻泊，可快速执行各类海上紧急任务。据小编了解，中国研发地效翼船在国际上已有60年历史，经历了3个重要发展阶段。第一阶段是探索及初步攻关阶段，着力于实现飞这一技术能力。第二阶段是掌握了地效翼船核心设计技术后，逐步向规范化、实用化发展。第三阶段是针对中国实际海情，研发适用性更强的地效翼船。1965年，702所气垫船技术小组研制出的中国第一艘地效翼船961号，是在不同方案筛选的基础上研制成功的单人地效翼船。经过湖上多次试验，该船虽可实现掠水连续飞行，但无法满足高飞要求。2013年，该所科研团队依靠多年技术积累，逐步形成了地效翼船成熟的核心技术，并成功研发出中国首型商用地效翼船翔舟1号，满足了海上短程需求。这也是国内唯一经过中国船籍社 CCS 完整认证并签发入籍证书和安全符合证明的地效翼船，推动了国际国内标准体系的构建。第一代地效翼船强调了飞这一基本属性，第二代则强调其经济性和双工况，而目前第三代有效解决了第一代、第二代地效翼船不能满足中国海域恶劣海况的实际需求的问题。第三代高耐波性地效翼船采用全碳纤维结构，可载人员12人，满载起飞重量达4.5吨，最大时速达220公里，有效航时达4小时，可飞可泊，能高能低。与前二代相比，其适用性更强，安全性更高，航速更快。科研人员不断打磨地效翼船实用化设计技术，对地效翼船气动力技术、耐波性技术、实用化技术进行深度挖掘，并在结构外载荷优化、先进复合材料应用等技术方面取得重大突破。10多年来，该中心科研团队着眼于拓展安全使用界限，研究制约地效翼船实用性的影响因素和解决方案，通过应用先进技术，最终实现了高耐波性第三代地效翼船概念。应用该技术后，中小型地效翼船将获得更好的耐波性，同吨位地效翼船的耐波性也可提升一个浪级。第三代高耐波性地效翼船提出了新的降载概念，应用了最新的技术成果，在水动布局、气动布局设计方面进行了大量创新，牺牲了部分地效，取得了更高的适航性。如在执行海上救生补给任务时，凭借独特的性能和速度等优势，其可以及时赶赴海滩区域，做到第一时间反应，并可将救起的伤员及时快速地运送到基地或就近的陆上或海上医院。该地效翼船上还配载了先进装备，在发现疑似目标后，能长时间保持超低空紧贴水面飞行，进行精准搜索和精准确认，具备良好的水面机动能力，确认目标后可就近降落，快速排水航行，驶近目标实施救援。在不适合降落的情况下，也可采用掠海低飞的方式向水面目标精准空投浮筏等救生器材和应急物资，给遇险人员以及时的支援，并能短时间飞越岛屿或海岸，完成对岛屿和岸滩上目标的搜索或空投物资。与此同时，报道还提到，鉴于该型飞行器已在多方面技术性能上达到了国际先进水平，研究中心正计划在此基础上进一步加快研发用于海洋开发工作的海上高速运载与作业平台。
而这一技术也将在未来中国想要实现进一步加强对南海岛礁体系的建设，以及加强解放军跨海两栖登陆作战能力等战略目标来时起到至关重要作用。为什么这么说呢？首先，我们得先了解什么是地效应飞行器以及地效应原理。我们都知道，飞机之所以能飞，是因为高速流动的气体在划过机翼时，会因为流速差而产生升力。然而，高速流动气体在经过机翼时，并不只会产生升力，还会因为上下翼面压力差，而在机翼末端的翼尖处形成气流漩涡，也就是我们经常听说的翼尖涡流。这种漩涡式的气流流动会在一定程度上破坏机翼产生的升力，进而导致机体获得的升力降低，阻力增加。换句话说，只要能够阻断或降低翼尖漩涡的影响，那么机翼的升力效率就会出现明显提升，飞行阻力也会降低。这便是低效应原理，通过利用地面对气流的阻隔，破坏翼尖涡流的生成，使得机体可以在靠近地面高速飞行时，能够获得极大的升力与低阻特性。不过，普通的飞机虽然可以利用地效应原理高速飞行，但针对空中飞行优化的气动外形，很容易在减速降落时快速失去升力而撞击地面，加上地面的杂物也很多。因此，为了保证飞行器的安全，今天的地效应飞行器大多都作为水面通行设备使用。机体外形大多也被设计成一种类似水上飞机的样子，可以适应低速降落与水面航行，这也让地效应飞行器有了地效翼船的别名。看到这里，相信大家已经能够意识到为什么地效翼船能够对中国的南海岛礁体系建设与两栖登陆作战能力起到至关重要的作用了吧。例如，苏联在冷战时期研制的903工程花尾鸽地效应飞行器就是一种携带了6枚反舰导弹专门执行远洋反航母任务的军用地效翼船。它的平均航行速度，或者说飞行速度，可以达到800公里每小时，而在进入作战状态后，它的最大时速甚至可以达到1000公里，传统军舰在它面前就和蜗牛一样慢。此外，花尾鸽还曾有过运输型与海上救援型等多种衍生型号。当时的苏联甚至设计过组建一支由花尾鸽为主的两栖登陆部队，专门执行突袭登陆任务。只是由于苏联解体，整个903工程在生产了一艘导弹型花尾鸽后就被取消了。值得一提的是，美国在前段时间也提出了要研发大型地效翼船的想法，而他们的目的也是希望能够利用地效翼船的速度优势，突破中国南海岛礁体系的预警网络，或是在西太平洋上满载物资执行所谓的分布式空中作战。可以看出，以前的苏联与今天的美国都已经意识到了地效翼船对于传统水面作战模式的革命性意义。既然如此，已经拥有世界一流地效翼船技术的中国，自然也有必要去挖掘这一领域的潜力。单就以南海为例，美济礁距离三亚市约1200公里，普通海警船以16节约合30公里时速航行的话，需要整整40个小时才能抵达目的地。这意味着美国一旦想利用时间差在南海挑事，主力部队即便在第一时间做出反应，也很难及时遏制事态。但如果用800公里时速的地效翼船的话，在不考虑恶劣海况的前提下，1200公里就只需要1个半小时。在兵贵神速的军事对抗中，这种想象速度本身就是一种威慑遏制能力。更不用说，这还是在南北纵向距离较长的南海上。如果让地效翼船在平均宽度200公里的台湾海峡内跑运输通勤的话，航渡时间完全可以按10分钟计。即便把时速打个对折，再加上装卸物资人员的耗时，2个小时也能跑个来回。这基本相当于让后勤部队有了给登陆部队送闪送的能力，大大提高两栖登陆作战中的后勤物资与增援部队的运输效率。当然，长城不是一天建成的，一直足以满足南海、台海战略需求的地效翼船舰队也是如此。想要看见中国的花尾鸽在海面上玩飞得太低，还得再等几年才行。好了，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觉得地效翼船还能在哪个领域大展身手呢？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你的看法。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关注我的频道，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